现在流浪狗在大街上随处可见，养狗的人多了，不负责任的人也随之增加。狗狗走丢了或者被抛弃之后，大部分都流落成了流浪狗。虽然有救助站会去帮助这些狗狗，但是力量有限，只能帮助到一部分狗狗。也有好心人会去收养流浪狗，但是总是还有无数只流浪狗无家可归。故事的主人公克里斯就是收养了2只流浪狗，是2只拉布拉多。但是其中1只拉布拉多每次吃饭都会剩半碗饭，这是为什么呢？这就要从故事的一开始讲起了。克里斯收养的第1只拉布拉多名字叫哈姆，他在10年前就收养了它。10年前，克里斯刚结婚不久的他每天都和妻子过得很甜蜜。在他们还没有孩子的时候，妻子提出要不要去收养1只狗狗，这样这个家就会更完整了。克里斯欣然同意了，于是他们夫妻就去附近的流浪狗领养中心。哈姆是克里斯一见就喜欢上的狗狗。哈姆是只可爱的小狗，它全身的毛发都是黄色的，它的眼睛又大又黑，像2颗大葡萄，鼻头总是湿湿的。哈姆看到克里斯也很兴奋，朝克里斯冲了过去，趴在克里斯的身上，用腰部蹭克里斯，毛茸茸的尾巴摇得花里胡哨的。克里斯问了妻子的意见，妻子觉得领养1只拉布拉多也不错。还没有看完其他的流浪狗，2个人就一致决定领养哈姆了。很快就去办了手续。等他们把哈姆接到家里时，床、玩具、狗粮、便盆、诱导剂、牵引绳全部为哈姆准备好了。万事开头难，才1周，哈姆就出事了。养狗人士都知道狗狗的2大死神：细小病毒和犬瘟。给狗狗打疫苗也是主要防止这2种疾病。不幸的是，哈姆检测出细小病毒，又检测出犬瘟。克里斯夫妇得知了这个检查结果之后都很崩溃。医生也很体谅克里斯夫妇。当时哈姆年纪很小，还没有打疫苗，抵抗力又差，又加上他2种病都有，死亡率在90%以上，而且治疗费也很贵，可以考虑放弃治疗了。但是克里斯夫妇打断了医生的话，他们选择收养克里斯不是一时兴起，他们拜托医生尽力治好他。接下来就是安排住院交费，克里斯夫妇开启了他们的砸钱救狗之路。2个月的治疗时间，克里斯给他换了2家医院。这2个月里，克里斯跑了50多次医院，每天上午下午都要去。医院里没有一个医生不认识，前后花了几万块钱。而哈姆自己也打了上百根针。在医院，克里斯还遇到了另外1条和哈姆一样小的拉布拉多，也是犬瘟。狗狗的主人选择不治了，克里斯的主治医生拿了一些文件给狗主人签着，接着就要给狗狗进行安乐死了。克里斯看着这一切，心里也很难受。他暗暗发誓，即使有那么一丝可能，他也要治好哈姆。终于半年后，哈姆正式战胜了犬瘟，医生给他打完疫苗，体内也产生了抗体，这意味着他终于是条正常的狗了。哈姆虽然经历了一段很艰难的时间，但他是沐浴在医生、护士和主人的爱的阳光下成长的，他还是像以前一样活泼可爱。从医院接回家的哈姆完全成为了克里斯家里的一份子，每天围在克里斯夫妇身边，笑得很灿烂。时间一长，克里斯夫妇开始担心哈姆一个人在家会不会孤单，毕竟他俩白天要去上班，晚上才能回来。晚上一打开门，哈姆就会向他们欢快地冲过去。一想到哈姆白天一个人在家里的场景，克里斯就觉得十分难受。哈姆可能白天就是在默默地等着他们下班回来吧。于是克里斯就跟妻子商量，要不要再去一次宠物领养中心，帮哈姆找一个伙伴。妻子听完之后也觉得这是个不错的提议，于是2人将再收养1只流浪狗的这个计划提上日程。当天他们就联系了宠物领养中心，约好了去看狗狗的时间。说来也很巧，这次克里斯夫妇在选狗狗时，意外地发现了另1只拉布拉多。工作人员说，这只拉布拉多比哈姆小5岁，是只母狗，最近刚来到他们这家收容所的。克里斯夫妇听了工作人员的介绍，相视一笑，正好是给哈姆找了个妹妹，他们立刻就决定收养这只拉布拉多。他们给这只拉布拉多取了个很可爱的名字，叫做曲奇。没有预想中的争执，从一开始哈姆就跟曲奇相处得很好，时间长了，哈姆好像真的把曲奇当成了妹妹，像对待妹妹一样去照顾她。刚开始克里斯给他们1人准备了一个狗盆，每次他们都要把狗粮挪到一个盆里去吃。克里斯有次给了2个盆里倒完狗粮，
偷偷地站在墙边看到底发生了什么。只见哈姆把旁边盆里的狗粮拖了过来，然后他去叫了曲奇，曲奇兴冲冲地跑了过来。哈姆并没有吃，一直等着曲奇吃完了他才吃。最后2个狗就这样头挨着头在一个盆里吃。克里斯看了心里十分感动，不知不觉2只狗狗的感情就这么好了。本来克里斯以为这种平淡的幸福日子就会这么过下去，但是哈姆又出事了。可能是旧病复发，或者哈姆的抵抗力本来就弱了，再加上8年已经过去了，哈姆已经老了。这回医生说不要再做手术了，哈姆已经经不起折腾了。医生还说哈姆没有多少时间了，在他最后的日子里，克里斯一家还是多陪陪他吧，不要留有遗憾。得知消息的克里斯夫妇心情都很沉重，但也无可奈何，只能多多陪伴在哈姆身边。曲奇也像是感受到了哈姆的生命在逐渐流逝，他不再像以前那样欢快活泼了，只是沉默地坐在哈姆身边。1个月没到，哈姆就离开了。克里斯为了纪念哈姆，专门为他建立了一个墓碑。克里斯夫妇有些担心曲奇，2只狗狗的关系太好了，他们只是不希望曲奇太难过了。还好，曲奇很快就变得跟以前一样，像以前一样会找主人撒娇。但是克里斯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事情，每次给曲奇倒完狗粮，他吃完都会剩一半在盆里。克里斯以为是曲奇的饭量变小了，他下回再给他倒狗粮时就给他少倒了一些，但是曲奇还是剩了一半。克里斯突然明白了，他这是给哈姆留了一半的饭。以前哈姆还在的时候，他们就是共同吃一盆饭。往后的日子里，曲奇一直都在盆里留半碗饭，克里斯也不再管他。或许这就是他们兄妹之间的约定吧。狗狗是很看重感情的生物，无论是对人类还是对其他狗狗，在狗狗心中，主人是它在这个世界上最亲密的人。当你决定要收养一只狗，成为它的主人的时候，你就成为了它的全世界。只要你心中有爱，它就能绝对感受到。而狗狗对狗狗的感情也是很深厚的，不亚于人类之间的亲情。狗狗之前的亲情是2只动物依偎时的呼吸、眼神的对视、身体的碰撞、生命的羁绊。当旁观者目睹一名男子在海因尼斯马萨诸塞州的街头与他的6只未栓系的德国牧羊犬漫步时，他们对狗狗表现出的卓越服从感到惊叹。一些人甚至猜测这个男子可能是在强迫狗狗屈服。然而，当他们最终揭开他的秘密时，他们的惊讶达到了巅峰。一旦奥古斯托·德奥利维拉在海因尼斯的街头出现，一阵阵令人惊叹的敬畏之波就会席卷旁观者。这是一个20多岁的年轻人，熟练地引导着一群紧密结合的德国牧羊犬。从一开始，很明显这些狗狗像一个无缝的整体一样运作，展示出令人惊讶的凝聚力和坚定的纪律。在这和谐的表演的核心是奥古斯托，他们引以为傲的主人，明显是这个不同寻常的群体的领袖。这非凡的展示将原始的力量与坚定的顺从相对比，让观察者感到震惊。它自然引起了许多过路人的注意，使他们充满了更多的问题而非答案，完全被这一不可思议的狗狗能力和人与动物之间的联系所吸引。尽管许多社区的人自己是狗主人，但没有人曾经见过像奥古斯托与他的德国牧羊犬群一样令人惊叹的服从和团结。即使是其他狗训练师和动物专家也感到困惑，这些狗狗如何在如此不寻常的条件下完美协同运动是难以理解的。当大胆的旁观者靠近这群狗狗时，他们偶然发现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但非凡的发现。没有一只德国牧羊犬带着绳索，但它们却像无形的线索将它们绑在一起，
类似于用于协调雪橇犬队的玩具。每只狗狗本能地知道自己的位置，并在奥古斯托的声音命令下无缝地排成一列。这些狗狗展示了一个训练有素的军队排的纪律。令人惊讶的是，这个团队没有争吵或支配斗争，与典型的狗相遇不同。即使其他经过的狗引起了奥古斯托的狗群的注意，它们继续以无与伦比的和谐行进，完全漠不关心其他被围栏围住或被主人拴着的狗的吠叫声。他们的注意力坚定地集中在他们紧密结合的群体和他们受尊敬的领袖奥古斯托身上。当他们在海因尼斯的街头和公园漫步时，人们不禁要惊叹。许多旁观者被这一非凡的狗狗纪律表演所吸引，以至于他们经常走进奥古斯托，请求与这个特殊的群体合影。奥古斯托只需一个简单的命令，就能让狗狗突然停下来，为一张完美的照片摆好姿势。一旦热情的粉丝们满意了奥古斯托的哨声，狗狗们就会顺利地回到他腿后的指定位置。这个年轻人和他非凡的群体很快就成为镇上的话题，在掩嘴耳语的背后变得司空见惯。传播的八卦很快引起了不安的猜疑，极可能有更阴险的事情正在发生。对于这位似乎更喜欢与狗相处而非人类互动的男子，某些邻居和旁观者怀有深深的猜疑。在社交方面，奥古斯托显得笨拙，几乎没有人到他家拜访，人际关系似乎极度匮乏。夜幕降临时，一些自封的调查员会站在他公寓外，透过窗帘窥视，竭力捕捉到这样一个内向的人是如何指挥如此庞大的一群狗的任何迹象。有一种普遍的观念认为，他可能会采取严厉的方法来屈服狗狗，甚至可能虐待它们以迫使它们屈从。有些人甚至极力审查他的废物，希望找到证据。一个特别好奇的邻居是一位深受托管流浪动物使命感驱使的女性。她坚信奥古斯托使用电击项圈来强制狗狗服从。这位女士自告奋勇地走访整个社区，呼吁支持一项请愿书。她决心将当局牵涉进来，对奥古斯托视为虐待狗主人的行为进行调查。然而，奥古斯托如果能够公开而清晰地解释他的训练方法，就有可能消除这些疑虑。不幸的是，在被问及他的技巧时，他仍然保持着显著的保密态度。他并不知道，这种不愿透露他的方法的倾向只是加深了猜疑。在大多数情况下，他最多只会勉强承认，他的成功来自于极大的奉献和耐心。他将他的训练方法磨练到可以在公共场合自信地遛狗而不用拴绳的地步。公正地说，每个人都承认这是真实的。众所周知，他把一生都献给了成为一名专业的狗训练师。奥古斯托与德国牧羊犬有着独特的联系，这个品种以其勇气和坚定的忠诚而著称。这些狗狗具有强烈的守护本能，愿意冒生命危险保护它们所珍视的东西。对任何人来说，都很明显，这群忠诚的狗狗会用它们的生命来保护奥古斯托。然而，这种坚定的忠诚最终引起了关切，促使警方调查了潜在动物虐待的详细投诉。在一些人的心目中，这些狗狗似乎不可能只是出于对奥古斯托的尊重而顺从。相反，他们怀疑奥古斯托使用了邪恶的方法或酷刑来迫使这种坚定的服从。如果多管闲事的邻居和无知的市民花时间研究他的背景，他们本可以避免这种侵犯隐私的情况。尽管在马萨诸塞州度过了一生，奥古斯托在巴西长大，周围是德国牧羊犬。作为一个年轻男孩，他
他对动物行为表现出天生的浓厚兴趣。奥古斯托在巴西的一个农场里度过了无数个小时，几乎是偶然间，他发现了自己操控狗狗行为的天赋。当警察进入他的公寓时，他们对奥古斯托和他的狗过着的不寻常而独特的生活方式感到十分惊讶。对于他的伙伴们，如格里芬、哈莫尼、詹娜、普里希拉、汉娜和萨瓦纳，没有传统的狗舍或围栏的痕迹。相反，他们都与奥古斯托共用一张床。对于他的毛茸茸的朋友，沙发或地毯没有禁区。很明显，狗狗是他生活和整个世界的一部分。困惑而缺乏线索的警察寻求了动物专家的帮助。他们在几天里对奥古斯托进行了密切监视。这些专家仔细审查了他的每一个举动，并彻底检查了公寓。经过这个密集的观察期，他们准备详细报告呈现他们的发现。令人欣慰的消息是，警方未能发现任何关于奥古斯托的德国牧羊犬受到忽视或虐待的迹象。相反，这些狗狗生活在狗的幸福中。尽管警方和动物救援服务对那些关心弱势狗狗福祉的公众成员表示赞赏，但事实证明，这个特殊案例是一个虚惊。奥古斯托的狗受到最周到的关怀和考虑，享受着与皇室一样的生活，拥有最好的食物和护理。它的主人珍视它们，就像它们是他的孩子一样。尽管一开始他对人们可能对他有如此负面的假设感到愤怒，奥古斯托在这个奇怪的情况中找到了一线希望。在调查结束后不久，他将自己的激情转化为了一项成功的商业冒险。奥古斯托成立了格里芬牧羊犬犬舍，在那里他将自己的时间和专业知识致力于训练狗狗表现出色，对主人极具纪律和服从。许多狗主把他们的小狗托付给奥古斯托。几周后，他们取回的是表现良好、训练有素、能够无缝适应各种环境，包括小公寓的狗狗。虽然奥古斯托为所有品种提供培训，但明显德国牧羊犬是他的专长。这位技艺高超的个体对他的训练方法守口如瓶，但他愿意分享一个至关重要的见解。他相信他的狗狗把他视为他们群体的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他强调，这种独特的纽带只能通过长时间的共度而形成。奥古斯托每天2次为狗狗喂食，允许它们在他的房间里睡觉，并且投入充分的时间进行锻炼，加强了它们对他领导地位的接受。当狗狗对主人的肢体语言和命令变得亲密熟悉时，它们自然将其视为群体的领导者。这种统一和纪律的水平，每当人们目睹奥古斯托与他的狗一同行走时，都是非常引人注目的。他不仅可以自由地引导他的6只德国牧羊犬穿行在海因尼斯的街头，而且还能够同时引导多达15只喂栓剂的狗，而没有发生任何意外。最近，他甚至走上了繁忙的波士顿街头，他的狗在完全不同的环境中保持了它们无可挑剔的行为。人们可能会犯下伤害他人的愚蠢错误。这个人把他的小狗扔进河里，你不会相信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小狗试图留在水面上，河里漂浮着很多东西，他害怕自己会受伤。他只是一个小家伙，他本应该和他的兄弟姐妹一起玩耍，午餐时喝牛奶，但他却在河里为自己的生命而战。这并不好，这一切都是因为特雷弗讨厌在那么近的地方工作的一个人的痛苦而开始的。到了森林边缘的大农场，他不喜欢这里的人们，他无法忍受听到他们在他们工作时的笑声和乐趣，而他却在努力工作，就像一个伐木工人在森林里用斧头工作一样。
小时候很有趣，但工作很辛苦。而农场里的家庭把一切都交给了他们，他们有很多代代相传的钱，他们从来不需要购买土地，他们正在蓬勃发展。这不公平，他变得体面，但他必须为每一块钱而努力工作。而且他的赌博问题并不总是足以支付所有账单，他的嫉妒让他忘记了全家人都必须努力工作才能照顾农场里的动物。他们在田野里工作，这一切都不容易，他们需要工作才能生存。农场生活一点也不容易，他们正在蓬勃发展，这是事实。但那是因为他们的辛勤工作，因为他们之间有很多爱。是什么让他们看起来那么高兴？但特雷弗没有看到，他只看到了所有金融方面的东西。他讨厌他们现在有钱，他们甚至有一窝小狗，他们可能会卖掉一大笔钱。他无法忍受动物，但他能理解人们愿意花多少钱买一只杂种狗。这些人只要卖掉他们的狗做的东西，就能得到更多的钱。他对家里拥有的一切都很着迷，他从来没有看过所有伟大的东西。他对他们为周围的人所做的事情很着迷，他对每只小狗的价格很着迷。他进行了广泛的研究，他甚至抱怨向他的伐木伙伴解释了这个家庭。亚当知道特雷弗喜欢抱怨，但他有点担心这个男人会做什么。会这样做，感觉就像他每天都对农民感到愤怒。他们砍下长条原木，并将它们放在漂浮物上，这些漂浮物将顺流而下，送到底部的生产工厂。试图改变亚当询问特雷弗家人的话题。他不知道特雷弗的妻子在第2个月付不起电费时，就回到了家人身边。特雷弗把所有的现金，甚至他的薪水，都花在了赌博上。他希望离开能让他清醒过来，但事实并非如此，相反，他对农场里幸福的一家人更加生气。他的缺席让他可以自由地卖掉家里的一些东西。如果没有人能忠于他，那么他就会把事情纳入自己的考虑范围，这让他更加生气。亚当大部分时间都密切关注着他，他让特雷弗尽可能远离农场，但他们必须在最靠近农场的地方工作。他们砍倒的树木被种植起来，用作木材，他们必须把它们砍下来，并按一定的顺序更换它们。他无法改变他通常喜欢在离农场很近的地方工作。他喜欢这里的人。随着小狗长大，它们很友善，看到它们玩耍和听到声音很有趣。有一天，他们的小狗吠叫，其中一个孩子出来告诉亚当和其他几个人来农场吃午饭。他妈妈做了三明治，他们可以来吃。亚当试图跟踪特雷弗，但孩子们他们想向他展示他们用木头制作的雕刻品，就像他教他们的那样。他们想炫耀他真的很可爱。亚当和他们在一起，直到他听到一声喊叫。其中一个孩子意识到这是一只小狗，亚当失踪了。他帮助他们寻找，但他有一种沉重的感觉。当他检查并看到特雷弗也不见了时，他有一种沉重的感觉。他们在农场的任何地方都找不到小狗，他知道他们遇到了问题。他向父母解释了情况，然后他在他做任何愚蠢的事情之前跑到森林里寻找特雷弗。特雷弗笑着拿着袋子，里面有一只小狗，他只拿了一只。他们应该感激他本可以抓住所有的狗，但他不想这样。如果他卖了这只小狗，他可以付给几个人很多钱，或者他可以去赛马场。无论哪种方式，他应得的钱。他不认为他们甚至会注意到其中一只小狗失踪了。他们还有很多其他人，所以当他听到人们喊他时，他开始惊慌。他们知道麻袋里的小狗正在呻吟哭着，它是他的了，现在他不会让他们接受。特雷弗是个胆小鬼，尽管他喜欢这样做，说大话。他害怕，如果他们发现他和狗在一起会发生什么。
如果他不能从小狗身上赚钱，那么他会确保他们没有，或者电话越来越近。他必须决定他会做什么。他是否选择了最糟糕的选择？那个男人把他的小狗扔进了河里。你不会相信接下来发生的事情。亚当听到河里溅起水花的声音，他的心沉了下来。他希望特雷弗没有做他以为的事情。亚当冲到了河里，他看到一个袋子漂浮在水面上，它是空的。他疯狂地环顾四周，看看是否能发现一只小狗。他已经失去了希望。这些水域里有很多危险，河水很汹涌，然后有漂浮物载着木头，在它们周围，一只小狗对生存没有太多希望。突然，他看到一个花车后面有一个白色的头，小狗拼命地想保持漂浮。他应该在家里和他的兄弟姐妹一起玩，现在他正在打架。河里的危险，亚当不能只是看着，尽管这对他来说也很危险。他跳进了小狗后面，他游向了小狗，但男孩一直离得太远，够不着他。他摸了几次腿，但随着他抓住了他，其中一只被水推到了无法触及的地方，很难看到所有的障碍物，但仍然让狗在视线范围内。最后，他足够近了，他可以抓住小狗。他把它抱得很近，开始游泳回到岸边。然后发生了可怕的事情。最近福子上的一根圆木移动并滚动，它击中了亚当的头部。他看到黑色，他可以感觉到自己失去了意识。如果他这样做，那么他和小狗都会沉入水中。他受够了，他用尽全力将小狗放在一个浮标上，以确保它的安全。然后他拼命地试图抓住，同时试图恢复镇定。每次他移动头部时，他都会看到斑点。事情变得黑暗，疼痛在他的大脑中爆炸。坚持是最安全的。现在要做的是，至少他知道小狗是安全的。他的头在旋转，有那么一会儿，他考虑屈服于黑暗，但有什么东西把他拉了回来，脸上有湿的东西。他睁开眼睛，并意识到小狗正在舔他。当小狗看到男人睁开眼睛时，他试图让他醒来。他跳起来并吠叫，他试图长得更高，以便看到其他人。所以他坐在后腿上环顾四周，看着亚当。在那一刻，他看起来像一只小猫。他开始打电话给他，让他在狗床上呻吟，试图寻求帮助。亚当感觉好一点了，他知道他必须采取行动，让他们安全抵达安全地带。他尝试将浮标推向岸边，至少如果他再次失去意识，他有东西。蒂莫尼似乎很高兴坐在浮标上，在水面上，小狗的叫声还不是很大，但足以吸引人们的注意。农场的一家人跑过来，他们看到发生了这样的事，他们扔了一个亚当，把一根绳子拉到安全的地方。他们把他从水里拉了出来，小狗跳到了他身上，他躺在地上抱着小狗，庆幸他们都安全了。然后其中一个孩子尖叫着，亚当流血很多，父亲带他去了医院，而其他家人则将小鹰还给了他妈妈。他现在一定已经饿了。亚当得了脑震荡，他有几天头晕目眩，但大约1周后他就饿了。回到工作岗位后，他服用了一些止痛药，因为确实需要一段时间，斧头的响亮声音才不会在他的脑海中震动。但他很高兴，回来事情可能会变得更糟。自从特雷弗离开那天起，他就再也没有见过他。亚当试图偷走这只小狗，但他们再也见不到他了。亚当希望他能得到帮助，他迫切需要再次工作。一件很棒的事情就是他可以去看看小蒂莫。这只小狗看起来很小，但它已经很了不起了。勇敢的是，他仍然需要和他的母亲住一段时间，但随后他就要准备好搬新家了，这让亚当的心有点伤心。他试图制定预算，但他负担不起这些小狗的价格。自从他最近刚帮妈妈买了一辆新车以来，他没有足够的积蓄。
但直到蒂莫离开他，每天都能见到他。小狗也知道他是谁，他跑到栅栏旁边，试图引起亚当的注意，并得到了。当亚当过来时，他非常兴奋，他们一起幸存下来，这非常甜蜜。这总是会给他们一种特殊的联系，至少亚当知道这个家庭会确保小狗会去好的家庭，这让他感觉好一点。但是当一些小狗开始前往新家，这确实让亚当很伤心。亚当知道他到达农场只是时间问题，而蒂莫就会离开。有一天，亚当正在森林深处工作，这时他听到了一阵声音，狗叫着狗不应该跑这么远。他环顾四周，一只白色的小狗向他冲来，那是蒂莫。他跳到一个被砍倒的树桩上，摆出奇妙的姿势等待着。亚当很高兴见到他，但很困惑，这只狗是怎么到这里的。然后他注意到这只小狗确实有一个项圈，上面系着一根绳子，看起来它被一条很长的绳子拴住了。他的一位家庭成员不会落后太远，但蒂莫的项圈上有一个巨大的弓。亚当不明白，但他会放纵自己和小狗，给他所有的爱和抓痕。他可以给他所有的爱和抓痕。他对小狗轻声说话，然后他注意到全家人都出现在空地上。其中一个最小的孩子问他是否听说过蒂莫找到了他永远的家人，但亚当却喉咙哽住了，告诉他他没有听说那只狗什么时候会去他家。他们解释说他会在同一天搬到新家。亚当转身离开家人，挠挠蒂莫的头，他不想让他们看到他眼中的泪水。他一直知道这一天即将到来，他必须这样做。然后孩子们笑了，他们惊呼那只狗要和他一起回家。蒂莫是他的小狗，现在他们的父母告诉他，他们不可能把一个人和那只显然已经是他的狗分开。他们甚至给了他一个入门包。在照顾蒂莫的最初几天里，他用了很多狗用品来帮助他。他花了几分钟的时间才开始接受这些东西，他简直不敢相信他们的善意。然后他拥抱了他们所有人，并抱起了他的小狗。他不需要这样做，毕竟当亚当工作时要和迪奥恩说再见。这只狗经常拜访他的母亲和家人，他们都保持亲密关系。他们看到了亚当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并欢迎他加入他们的家庭。他们甚至把他最好的朋友送给了他，这是一份礼物，爱没有什么比这更好的了。